带大家抢先体验我们2.9分的速攻反标。我们这是橘头的，那我的线组搭配呢是使用这个小的机场座，这个本色的。那黑色的话是吸调用的插座。那上下这边各有一个挡豆半豆，然后这边下面是白金小木印，那下面是搭配0.84克的天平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讯号，对新手来说应该是非常的清楚。有讯号哦，可以看到清楚的下沉，轻松上手。